重磅来了！周深演唱会真的要唱到常州了，而且一来就是连开2场。这2天，歌迷圈最热闹的消息之一，必须有周深2026深深的巡回演唱会常州站。6月16日，常州方面传出好消息，周深常州站正式定档，演出地点放在常州奥体中心体育场，时间定在2026年11月7日和11月8日。也就是说，常州站不是一场过，而是连唱2晚。不得不说，这个消息一出，江浙沪周边的粉丝真的可以先开心一波了。毕竟周深现在的演唱会热度有多高，大家心里都有数，不是随便说说的火，而是每到一站都能带动一座城的那种火。抢票难度高，现场口碑稳，舞台讨论度也强，粉丝从开票前就开始做攻略，酒店、车票、假期全都安排上，主打一个人还没到，心已经在体育场门口排队了。这次常州站选在常州奥体中心体育场，本身就很有看点。体育场规格意味着场面更大，容量更高，舞台设计也更有发挥空间。对于歌迷来说，最重要的是终于不用一直往外地跑了。常州本地以及南京、苏州、无锡、镇江、上海、杭州等周边城市的观众都有机会在相对近的距离里听到周深的现场。这波真的可以说是家门口的快乐，终于轮到我了。周深的深深的巡回演唱会从开跑以来就一直热度在线。今年上半年，广州、武汉、苏州、重庆等城市陆续开唱，每一站都不只是普通意义上的演出，更像是一场城市限定的双向奔赴。有人为了他跨城奔波，有人提前几个月做应援，有人第一次听完现场就直接垂直入坑。周深的演唱会有一个很明显的特点，不靠夸张噱头硬撑，也不靠单一套路重复复制，而是靠声音、曲目、舞美和现场氛围慢慢把人拽进去。说白了，就是一开嗓，大家就知道票钱花在哪儿了。周深的声音一直是他最强的底牌，空灵、细腻、干净、有穿透力，这些词大家已经说过很多遍，但真正到了现场，很多人还是会被震一下。录音室版本已经很稳，现场却还能给出另一种生命力，这就是厉害的地方。尤其是他的歌单跨度很大，既有影视 OST， 也有个人作品，还有舞台改编和城市限定内容。上一秒可能还在温柔叙事，下一秒就能把情绪拉到大场面，转场不突兀，层次还很清楚。这也是为什么周深演唱会总能让不同类型的观众都找到自己的记忆点。喜欢 OST 的人能等到那些陪伴过剧集和电影的熟悉旋律，喜欢个人专辑的人可以听到更完整的音乐表达，单纯想感受现场的人也能被舞台气氛带着走。简单来说，就是路人能听爽，粉丝能听哭，剪辑号能忙疯。常州站连开2场，其实也很能说明问题。现在演唱会市场竞争不小，能在体育场连开2晚，本身就代表着主办方对歌手号召力和市场消化能力有信心。周深这些年的积累，不是突然爆起来的流量泡沫，而是一步一步唱出来的。早年凭借大鱼被大众记住，后来又通过大量影视 OST、综艺舞台、晚会现场、个人巡演不断扩大受众。到现在，他已经不只是唱得好的歌手，而是一个能把作品、现场和城市情绪连接起来的音乐人。周深走到今天这一步，并不是一夜之间完成的。很多人认识周深是从大鱼开始，那首歌几乎成了他的国民代表作之一，旋律一出来，不少人脑海里就会自动浮现那个海天一色、鱼鸟相逢的画面。2016年，大鱼作为动画电影《大鱼海棠》的印象曲发布，由隐约作词，钱雷作曲，周深演唱。那时的周深还没有今天这样强大的市场声量，但他用声音把这首歌唱出了独一份的记忆点。更微妙的是，最近关于大鱼背后的旧事又被网友翻了出来，引发了不少讨论。事情的核心大致是围绕《大鱼海棠》导演梁璇此前提到主题曲人选和创作过程的相关表述。有网友认为，在一些叙述里，周深像是被放在了一个退而求其次的位置上，甚至有人把这种说法解读成不够尊重周深。于是，围绕大鱼的创作旧事
周深当年的处境以及他在这首歌出圈过程中的作用，又一次被放到台前讨论。这件事为什么会让很多人意难平？原因其实不复杂，在大众记忆里，大鱼和周深几乎是绑定在一起的。不是说一首歌只属于一个人，而是周深的演唱确实给这首作品留下了非常强的个人印记。他那种清澈又有故事感的声音，把歌曲里的辽阔、孤独、温柔和宿命感都唱出来了。很多观众是先被歌打动，再去关注电影，也有不少人多年以后再听大鱼，想到的第一个名字依然是周深。所以当网友看到一些最初目标并不是周深，后来才想到周深之类的叙述时，自然会有情绪。大家不是不能接受创作过程有变化，也不是不理解行业合作里会有各种现实因素，而是觉得一个作品能够真正出圈，靠的不只是最初设想，更靠最后完成它的人。既然周深把大鱼唱成了经典，那这份贡献就应该被正视，而不是被轻飘飘带过。这也是这场讨论最有意思的地方，他表面上在聊一首歌的幕后，实际上在聊一个更现实的问题。当一个还没有足够名气的人，凭实力完成了关键一环，他的价值到底该不该被郑重看见？答案当然是该。娱乐圈从来不缺被低估的故事。很多人刚出道时没有话语权，资源不多，站位不靠前，甚至连被介绍时的措辞都可能显得不够体面。但作品不会骗人，观众也不会一直看错。周深就是很典型的例子。他不是靠一场大营销突然被捧上来，而是靠一次次舞台，一首首歌，把自己的名字唱进大众心里。大鱼之后，周深并没有停在 OST 歌手这个标签里，他当然唱了很多经典影视 OST， 也的确因此收获了大量听众，但他后来走出来的路径远不止这一条。晚会舞台上，他能唱出大气和温暖；综艺节目里，他能接梗，能活跃气氛，也能在认真唱歌的时候瞬间把场子拉回来。个人作品里，他又在不断尝试新的表达。你会发现，周深最厉害的地方不是只有高音好听，而是他对歌曲情绪的理解非常细，这就很难得了。很多歌手有漂亮的嗓音，但未必能把故事唱到人心里；有些歌手技巧很强，但容易让听众觉得距离感太重。周深恰好处在一个很妙的位置，他有技术，也有共情能力，有辨识度，也不把自己困死在单一风格里。温柔的时候不寡淡，宏大的时候不空泛，搞笑的时候不端着，认真起来又能让人安静听完。这也是为什么他的演唱会能越开越大。演唱会不是单曲播放量的简单延伸，它考验的是歌手的现场能力、作品储备、舞台节奏和观众粘性。周深能从一首大鱼走到体育场巡演，背后不是运气好3个字能概括的。每一站演唱会都像是在告诉大家，那个曾经被很多人低估的年轻歌手，已经真的靠实力走到了更大的舞台。所以常州站的官宣放在这个时间点看，就更有一种风终于吹回来了的感觉。一边是大鱼就是被翻出，大家为当年那个还没有太多话语权的周深感到心疼；另一边是2026年的周深站上体育场，巡演版图继续扩大，常州站直接连开2场，前后对比一下，真的有点爽文那味儿了。不是那种喊口号式的爽，而是非常现实的成长感。当年你可能只是别人叙述里的一个选择，如今你已经成为观众愿意跨城奔赴的主角，这不就是最漂亮的回应吗？当然，关于大鱼幕后争议，外界讨论再多，周深本人并没有必要被卷进情绪风暴里。他这些年给人的感觉一直很清醒，也很克制。别人怎么说是别人的表达，作品留下什么是时间给出的答案。对歌手而言，最重要的永远是舞台、作品和观众。周深显然也一直在做这件事，而粉丝的反应其实也能理解。喜欢一个歌手久了，最看不得的就是他的真诚被忽略，付出被轻描淡写，作品贡献被重新包装成别人的不得已。尤其是周深这种一路靠实力攒口碑的人，他早年的不容易，很多老粉都看在眼里。大家不是要求所有人都把他捧上天，而是希望最基本的尊重不要缺席。善良不是廉价品，
真诚也不是谁都可以随便消耗的。这句话放在这件事里特别合适。一个人在还不够强大的时候，愿意帮忙，愿意配合，愿意把作品唱好，这本身就很珍贵。可如果多年以后，这些善意和努力没有得到体面承认，反而被放进一种不太舒服的叙事里，那网友替他鸣不平也正常。毕竟现在的互联网观众不傻，大家能分辨什么是真诚，什么是轻慢，什么是无意表达，什么又会让人觉得扎心。但话说回来，周深最有底气的地方也正在这里，他不需要靠争议证明自己。大鱼会继续被听见，周深的现场会继续被期待，他的巡演也会继续往前走。常州站的到来就是最直接的证明。一个歌手能让一座城市提前几个月进入期待状态，能让粉丝开始倒数，能让周边观众讨论交通、住宿和抢票攻略，这就是实打实的号召力。现在常州站时间已经明确，地点也已经明确，接下来大家最关心的自然就是票务信息。按照以往演唱会流程，后续开票时间、售票平台、票价、观演须知等信息会陆续公布。歌迷现在可以先把时间记好，2026年11月7日、11月8日，常州奥体中心体育场。至于抢票，那就只能提前做好准备了。毕竟周深的票，懂的都懂，手慢真的容易只剩一句我恨。尤其是常州这次地理位置太友好，它位于江苏南部，周边城市密集，交通也方便。对江浙沪歌迷来说，常州站完全有可能成为一场小范围团建。白天吃点常州美食，晚上去奥体听周深，第二天还能继续打卡城市景点，这安排想想都很丝滑。演唱会带动文旅消费这件事，现在已经不是新鲜话题，但放在周深身上，确实很有想象空间。周深的观众群体也很有意思，他不是只吸引某一个年龄层的歌手。年轻人喜欢他的梗感和舞台反差，年长一点的观众喜欢他的唱功和作品质感，很多路人则是被某一首影视 OST 或者晚会现场吸引进来。这样的受众结构很稳，也很适合体育场演出。因为体育场需要的不只是核心粉丝，还需要广泛的路人好感和作品认知度。而周深恰好两样都有。从大鱼到现在，周深一路走来，最让人感慨的不是他终于红了，而是他红了之后依然没有丢掉那种真诚感。他可以在舞台上唱得很仙，也可以在互动里接地气到让人笑出声，可以把歌唱得很高级，也可以把话说得很朴素。这样的反差让他整个人有一种很鲜活的魅力，不是冷冰冰的完美歌手，而是一个会认真唱歌，会认真对待观众，也会偶尔可可爱爱的人。这也是为什么深深的这个巡演名字很贴他。它不只是一个形容词，更像一种关系。歌手和观众之间不是单向输出，而是彼此记住。周深把歌唱给大家，大家把掌声、灯海和合唱还给他。每一站都有自己的记忆，每一座城市都有自己的限定瞬间。等到11月的常州，属于这座城市的那一页，也该被写进巡演故事里了。所以这次常州站官宣，真的不只是多了2场演出那么简单。它代表着周深巡演版图继续扩大，也代表着他的音乐影响力还在持续发酵。更重要的是，在大鱼就是被重新讨论的时候，常州站连开2场这个消息，像是一种很清淡很有力的回应。时间会给真正有作品的人答案，观众也会把掌声送给值得的人。曾经的大鱼让很多人第一次记住周深的声音，如今的体育场巡演则让更多人看到周深完整的舞台能量。10年左右的时间，一个歌手从被听见到被奔赴，这条路并不容易。可周深走出来了，而且走得越来越稳。接下来就看常州站会带来什么惊喜了。会不会有城市限定曲？会不会有新的舞台设计？会不会有让全场大合唱的名场面？会不会又有粉丝听着听着破防，然后一边擦眼泪一边说下次还来？这些都很值得期待。可以确定的是，2026年11月的常州注定会因为周深变得很热闹。2晚连唱，体育场相见，灯海亮起，熟悉的歌声响起，那一刻大概又会有很多人觉得
奔赴这一趟，值了。周深常州站真的可以开始期待了。家人们，日历先圈起来，手速也练起来，11月常州见。